一命二运三风水，风水好坏和你大有关系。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小酱之迷你讲堂。今天小酱之主要给大家讲讲女人10种富贵命罕见手相。在命相学里，不仅可以从面相或者志相看得出这个人的运势，还可以从个人手相看出来。手相好的天生命好，一辈子不用受什么苦就能享受别人梦寐以求的生活。而手相不好的人大多命苦，一辈子辛苦劳累，很多时候辛苦的付出还得不到回报。想要拥有自己想要的生活，必须付出比别人更多的努力。那些好的人命中注定会有人服侍，而手相不好的人注定要服侍人，尤其是女人。如果拥有一双富贵命的手相，那一定是三生有幸了。那富贵命的女人手相有哪些呢？下面小酱之就来为酱友们介绍几种罕见的富贵命女人手相，赶紧来看看有没有你吧。1. 手掌心凹陷，财运好，必得祖辈扶持。掌心凹陷的女人天生富贵命，财运好，能得祖辈帮衬。拥有这种手相的女人，一般出生在家庭较富裕，很多都是含着金汤勺出生的，一出生就注定衣食无忧，得到众人的喜爱。优越的家庭条件让他们少吃了很多苦，无论是婚姻还是工作，有家庭做后盾，基本不会遇见什么大灾难。只要自己努力认真，很容易获得稳定的收入，加上祖辈的恩惠，一生的资产不仅丰厚且稳定。这样的女人如果结婚，能给夫家带来好财运，同时也会得到丈夫公婆的宠爱，婚前婚后都是非常幸福的，受万人恩宠，此乃多福之人。2. 手掌厚实，事业出色。手掌厚实的人，无论男女，命运都不错，尤其是财运比常人好很多。一般手掌厚实的女人，事业运势比较好，她们有事业心，相比爱情更看重事业。这种女人很精明能干，为人处事圆滑，所以在单位里面也是1等1的领导人物。如果家庭富裕的，就算是走在后面，也能很快做出自己的成绩，让下面的人心服口服。如果是家世一般的，也能很快的发家致富，就算是白手起家，也能很快在事业上杀出一条属于自己的事业道路。因为天生对金钱有一种执念，所以也是非常喜欢金钱的，比较物质，只要跟金钱有关的东西都很有兴趣，这也是他们能大富大贵的原因之一。3. 手掌红润，福气好，人生富贵顺畅。手掌红润有弹性的女人最有福气，这种福气可能是来自于家人、朋友或是爱人，容易受到别人的喜爱。拥有这类手相的女人天生命好，一生基本不会有吃苦的时候，想要什么基本不用自己动手，或者说不用付出多大努力就能获得，让人羡慕。同时她们善良仗义，只要别人有难，无论是谁，只要自己能帮都会帮。善良和仗义的心态为他们带来了良好的人际关系，就算人生遇见什么困难，都会有人出来帮忙化解。此外，手掌红润有弹性的女人健康运势好，一生很少生病，所以也比较长寿，一般不出什么意外的话，都能与伴侣携手到白头。4. 钱财纹多，天生富贵猛夫。钱财纹在无名指和小指下面的位置，此部位线条越多，代表钱财越多。钱财纹多的女人，钱财都不会少，生活幸福美满。她们的钱财大多来自正财运，当然天财也是有的，只是不及正财而已。拥有这种手相的女人，事业好，能在工作上获得很大的成就，成就越大，收入就越大。同时，她们理财能力惊人，很小就学会了金钱的管理，所以基本上不会有铺张浪费的表现。很会赚钱的她们婚后也是比较幸福的，一般情况下能把家庭打理得很好，事业上也能够帮扶丈夫。一般情况下，因为其强烈的事业心，结婚后还是会出去工作的，能为家庭分担一些经济上的压力。拥有这样的女人的家庭注定是幸福的，起码不会为衣食而忧心。5. 理财纹身长，
理财能力佳，能聚财。手掌中理财纹就在掌纹线的上方，拥有这类手相的人财运好，但很多是大器晚成的类型。意思是说，年轻的时候可能会付出比较多，但是到了一定时期就会转大运，财运好运从会而来。拥有理财纹的女人，理财能力佳，会管理金钱，所以如果这类女人从事会计、收银、银行等工作，一定会把自己的才华发挥到最大点，利用自身优势去工作，不仅工作效率高，而且比常人要轻松。因为是自己喜欢擅长的，所以获得的比常人轻松。这种手相的女性，婚前能够凭借出众的理财能力在职场上驰骋，婚后更是大富大贵，能帮助丈夫管理钱财，也能进不了厨房和厅堂，简直就是人生最大的幸事。6. 手温软如玉，苦难少，钱财多。女人手温软如玉的意思是手肉肉软软的，而且颜色如玉。这种手相的女人是典型的富贵命，她们一生中会很少受难，就算有些小苦难，也会有贵人出手帮忙解决。因为这类手相的人，贵人运也是非常旺盛的，可能来自朋友、同事、上司或者是家人，反正有这些贵人的相伴，想受苦都难。此外，手温软如玉的女人，婚姻运势好，很容易遇见对的人，而且交往的过程都会很顺利，基本不会有人出来阻碍。走进婚姻殿堂是必然的事儿，婚后能够得到伴侣欢宠及旺夫的手相，也深得公婆的喜欢。家庭关系好，害怕婚姻不幸福吗？鸡，感情线长，感情专一，能得丈夫宠爱。感情线深长的女人，婚恋运势好。首先，这类女人感情专一，年轻时候就算自身外貌出众，桃花旺盛，只要没有遇见心仪的人，也能够独善其身，不会因为桃花旺盛就陷入问花丛中。一旦遇见喜欢的人，就算全心全意的付出，终其一生的伴随，因为感情运势好，所以走进婚姻也比较容易。婚后就算烂桃花缠身，也能够做到对伴侣一心一意，基本不会有出轨的可能。婚后很快就会拥有双方的爱情结晶，之后会变得更加深爱这个家庭，还有这个家庭的主人，直到孩子的到来，还是很多丈夫的宠爱，一家人其乐融融，幸福的难以言表。8. 手指修长，才貌双全。手指修长的女人才貌双全，知书达理，是难得的好命之人。拥有这类手相的女人聪明伶俐，有才华，工作上能利用自己聪明的脑子和惊人的才华，获得同事和上司的赏识和提拔，工作升迁快。如果想自己当领导，只要用心去打拼，也能够如愿以偿。所以这类型女性很多都是大人物，如果不想做老板了，就算在普通职位也是最优秀的员工。同时，手指修长的女人一般长相比较出众，就算不是万人迷，走在路上也是回头率最多的那一个。从小身边的异性就没少过，如果他们想拥有自己的家庭，也是比较容易的事情，看个人如何把握，但最终都是会有幸福的家庭生活的。9. 手指圆润，贤妻良母，家业丰厚。手指圆润的女人看起来就是有福气的人，在手相学里面，确实手指圆润的女性大多福气都很好，而且家大业大。拥有这类手相的女人是典型的贤妻良母类型，其温柔善良的性格很容易就吸引异性喜欢，就连同性有时候也会被她们的魅力所折服。这样的女人未来定会很容易得到伴侣的喜爱，同时她们简朴勤奋，懂得体谅别人，不会因为安逸而颓废，也不会因为苦难而退缩。家里拥有这等女性坐镇，天塌下来都不会怕，因为有她们帮忙顶着。此外，她们祖先比较有钱，所以家庭背景很强大，就算结婚也能够得到娘家的帮助，非常幸运。10. 掌心有志，收入稳定，生活无忧。掌心有志的女人心态好，心思缜密，是能成就大事的人。这样的女人什么类型的工作都是胜任，但是如果从事到自己擅长的领域，比如说教育、会计、编辑等行业就更好了，因为这类工作比较枯燥，需要很大的耐心和定力才能坚持下来。正好这
这些都是他们特有的。感情上比较专一，但是缺乏浪漫细胞。正因为不善言辞和不懂取悦，才会让他们婚姻那么稳定。但是如果能找到一个口才好、懂浪漫的人，那就更完美了。平淡的生活里有对方的参与，想必再闷的人也会变得开心快乐吧。别看这类女性比较闷，但胜在能吃苦耐劳，所以婚后很容易就得到家人的喜欢，尤其是长辈更是赞不绝口。丈夫的财力加上自身的理财顾家能力，一辈子都不会为衣食而忧，天生的小福命。三角纹、侧纹、方形纹、格子纹，哪种才是真正的富贵掌纹？在人的手掌中主要有3条大的纹路，分别是感情线、智慧线和生命线。通过观察这些纹路的形状、走向、颜色等，可以大致了解一个人的性格和命运。而除了这基本的纹线之外，还有一些其他样式的杂纹，如三角纹、侧纹、方形纹、格子纹等等。通过这些杂纹的分布情况，也能够解读一些命运信息。那在这些杂纹中，哪种才是真正的富贵掌纹？小酱汁今天教给酱友们具体解读一下这些杂纹的含义。一、三角纹。三角纹也是人手掌中经常出现的一种杂纹。当三角纹的形状较正且比较清晰时，大都属于吉利的象征。一起来看看三角纹在手掌中不同位置出现时各有什么寓意。一、三角纹位于食指下方，代表其人气质出众，有才干，做事严谨，有很好的毅力，抗压性强，通常能够事业有成，不会被埋没。二、三角纹位于中指下方，代表其人中年以后事业有成就，理想抱负得以实现。三、三角纹位于无名指下方，代表其人多才多艺，学习能力强，气质超群，才艺出众，此生能有一番作为。四、三角纹位于小指下方，是事业成功获得钱财的迹象，其人聪颖过人，有经营管理的才干，可以往商业发展，必定可以有所成就。五、三角纹位于掌心，假如手掌心出现形状正且大的三角纹，是大吉大利的手相，预示其人不仅能够在事业上有所成就，财运也很旺盛，而且会声名远播，很可能会成为领导级人物。此外，有手相者不论男女都能找到一位条件不错的配偶。不过三角纹唯独不宜出现在坎宫，会受到刑克而孤寡。六、三角纹位于婚姻或感情线上，如果三角形出现在婚姻或感情线上，则代表其人会因为婚姻或感情而获得好的财运或财产。七、三角纹位于智慧线上，会增强人的智慧，帮助其人在学术理论方面有所建树，而且其人具有很好的辩才。八、三角纹位于生命线上，这种情况分为两种，一种是三角纹压在生命线上，表示其人生命力比一般人强，且为人处事圆滑，有贵人相助，极受老板和同事欣赏，当官从商或者自己创业都有不错的发展，而且事业成就很大，是享福之人。如尾端出现三角纹，表示到了晚年颇受人敬佩。另一种情况是三角纹紧贴在生命线旁边，表示其人内脏部分有隐疾，如心脏、肝脏、胃等脏器容易出现问题，应提高警觉，及早预防。假如出现不适，要尽快去医院检查。九、三角纹位于手腕线上，手腕线上出现三角纹也是一种吉利的象征。如在手腕线中心出现三角纹，表示此人具有天赋吉运，有很好的偏财运，有可能会继承祖辈的遗产，或者是成为某个部门的领导，居显要之职。假如手腕线上有其他线所围成的正尖角形，并非三角纹，也预示着其人头脑聪明，在某方面具备特殊的能力，并凭此获得巨大财富。二、色纹。所谓色纹是指在手指或手掌中出现多条纵纹，通常情况下，假如纹路清晰分明，大都代表着一种吉祥的寓意，出现在手掌不同的部位，有着不同的预示。一、色纹位于拇指，假如在拇指的第二个关节处出现色纹，被称为财富纹，纹路的数量越多，表示财富越多，同时也表示其人会更加忙碌，在赚得很多财富的同时，也会非常辛苦。二、色纹位于食指，色纹位于食指上的人机灵聪明，能力出众，在青年时期就可以崭露头角，获得不错的成绩。假如色纹位于食指根部，则被称为小人纹，代表其人会因能力出众、自信强势而得罪人，招来别人的嫉妒，从而在工作中为其制造很多麻烦。色纹的数量越多，越容易招小人。三、色纹位于中指上，中指上出现色纹，表示其人适合在土木、房地产或建筑领域发展，会取得很大成就，并赚取很多的财富。四、色纹位于无名指，
无名指出现色纹的人性格洒脱，喜欢自由自在的生活，不愿意受约束，适合从事自由性相对较高的职业，能够取得不俗的成绩。5. 色纹位于小指上，小指上出现色纹的人同样不喜欢束缚，做一名自由职业者更容易出成绩。假如色纹位于小指根部，被称为财运线，表示其人有着非常好的财运，也很容易大富大贵。色纹数量越多，财运也越旺。6. 色纹位于金星丘，假如金星丘上出现色纹，表示其人精力充沛，协调能力强，气质出众，在艺术方面有特殊的才能，可以凭此获得一定的名气。3. 方形纹，从手相学的角度来看，方形纹代表的是一种正能量，可起到逢凶化吉的作用。当人的手掌中出现方形纹时，通常都是寓意吉祥的。当然，在不同的部位出现，也有着各自不同的寓意。1. 在各掌丘出现方形纹。木星丘保护权柄，增加野心，能逢凶化吉。土星丘指可免风险，能逢凶化吉。假如方形纹的脚边出现红斑点，则表示能躲过火灾。太阳丘表示可以避免或减轻灾难厄运，减少事业上的名誉损失。水星丘表示可以避免意志不够坚定所导致的危险。月丘表示可以保护用脑过度的危险，避免水灾。第1火星丘可化解危险，避免刀枪伤害。第2火星丘表示可避免刀剑之伤。金星丘唯独此处出现方形纹是一种凶兆，预示着其人易英年早逝。2. 在掌心出现方形纹，掌中出现方形纹给人的第一印象极好，做人坦坦荡荡，做事单纯，不会在背后使用小手段，可成为各行领域的精英。此外，这也是一种财运旺盛的表现，其人聚财能力很强，非常善于理财，花钱也很节省，绝不会盲目投资，通常都很有钱，而且结婚以后财运会更好。3. 感情线上有方形纹，感情线上出现方形纹是一种不吉的信息，其人会经常遇到一些感情方面的困扰，以致常感到郁闷和烦恼，有自毁之倾向。假如感情线处断裂，而在断口处有方形纹框住，则预示着即使有感情危机出现，也无大碍，最终都能化解。4. 事业线上有方形纹，事业线有4方形纹，依附此旁，表示此人的事业或命运获得意外的助力，有惊无险。5. 生命线上有方形纹，生命线上有方形纹的人命大，能绝地逢生，一生会有灵异事件发生。若生命线断开但被方形纹框住，代表其人可逢凶化吉。假如方形纹依附在生命线的旁边，或者与生命纹没有接触，代表其人有牢狱之灾或者久病住院。假如生命线与智慧线的交界处出现方形纹，表示其人有可能动过外科手术。6. 太阳线上有方形纹，如太阳线上有方形纹，代表其人做事比较顺利，即使遇到麻烦也能很好的解决。4. 格子纹，所谓格子纹，就是在手掌中出现一些交叉的细纹，很像一个一个的小格子，当人的内心需求得不到满足，同时又很渴望得到时，手掌中便容易出现这种杂纹。当然，格子纹在手掌中不同位置出现时，其寓意各异，吉凶也各有不同。1. 木星丘上有格子纹，格子纹出现在木星丘时，其人对权力有很强的欲望。假如智慧线形状不佳，其人容易因为自负和傲慢而招致失败。假如智慧线长且下垂至月丘，则表示此其人头脑灵活，善于分析，口才好，会取得一定的成就。2. 土星丘有格子纹，土星丘出现格子纹时，表示其人喜欢思考，性格较为内向，有主见，但要面子，遇到挫折时容易陷入忧郁。3. 太阳丘上有格子纹，太阳丘出现格子纹时，其人喜欢自我表现，有魄力，有野心，经济直觉敏锐，很有赚钱头脑，很多富商都有这种手相。4. 水星丘上有格子纹，水星丘上出现格子纹时，其人头脑精明，机智灵活，财运较好。如靠近婚姻线处出现格子纹，则表示其人正处于单身状态，一旦走入婚姻，格子纹会逐渐消失。5. 月丘上有格子纹，月丘上出现格子纹时，通常代表其人有忧郁妄想症倾向。假如智慧线下垂至月丘时，这种倾向会更为明显。6. 金星丘上有格子纹，金星丘上出现格子纹时，代表其人比较爱美和好色，并且非常渴望得到别人的爱。假如格子纹布满整个金星丘，表示其人思虑过多，劳神操心事不断。7. 大拇指上有格子纹，格子纹出现在拇指第2节处，表示其人会凭借自己的努力赚取很多财富，但同时也非常劳碌和辛苦。8. 食指上有格子纹，
在食指第3节指腹处出现明显格子纹时，表示其人财运旺盛，赚钱比较容易。不论是上班族还是做生意的人，都会遇到好的赚钱机会。9. 中指上有格子纹，在中指的第3个指节处出现格子纹时，表示其人比较自私小气，钱财只进不出，属于因为吝啬而致富的类型。其实并不是你拥有好的掌纹就一定会怎么样，同样需要脚踏实地的努力。好的掌纹可能意味着你拥有某种素质或机遇，比别人更多一点先天优势而已，但具体命运好不好，风水，风水好坏和你大有关系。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小酱之迷你讲堂。今天小酱之主要给大家讲讲这10种手相50岁后飞黄腾达，有望资产过亿。人生是一场马拉松，并不是所有人都会赢在起跑线上。有些人可能在起点的时候冲劲很足，但是后期动力不足。但有些人可能起点并不高，却一直坚持，最终迎来自己的高光时刻。人的运势表现也有类似的情况，尤其是在财运上。很多人可能年轻的时候想要挣钱非常的难，但是中晚年却迎来了机遇。那么下面我们就来看一下50岁之后发财的手相都有哪些特点，什么样的手相会在财富上大器晚成呢？ 1. 智慧线很长。我们摊开手掌，能够明显的看到3个比较深长的纹路，位于中间的那条就是智慧线。一般而言，人们的智慧线是比较短的，但是如果智慧线深长，那么代表这个人聪慧有韧性，做事善于思考，谋定而后动，而且洞察力惊人，可以发现很多常人难以发现的财富运势。不过这样的人之所以年轻的时候不能发财，主要是他们思虑太多，总是不能把握住挣钱的时机，加上大部分人在年轻的时候财富底气不足，不敢尝试一些具有风险性的项目，只有等过年过半百，身上的负担减轻，才会大展手脚。因此50岁之后，智慧线深长的人会在财富上表现出惊人的天赋，而且年龄越大，挣钱的机会也就越多。2. 手掌心有2条事业线。事业线是从上到下贯穿整个手掌的纹路，一般人能拥有1条事业线就相当的不错，而能够同时拥有2条，即1条可以通中指，1条直通食指，那么这样的人就会拥有晚年的福报。也就是说，在50岁之后，他们的财运会越来越好。这部分人大器晚成，主要是年轻的时候，他们往往生活没有目标，做事总是不知所云，有些任性随意，因此大多一事无成，或者表现得庸庸碌碌。但是到了50岁，作为财运的分界线，这部分人似乎在思维意识上被打通了任督二脉，财富思维忽然间被提升，可以明确自己的奋斗目标，财运就会越来越多的向他们倾斜，最终晚年福禄大增，成为人上人。3. 拇指和无名指有斗。斗和簸箕是手指头的一种纹路表现，斗就是像年轮一样，可以呈现数圈闭合圆形的纹路。如果一只手在拇指和无名指上都有斗的人，那么他们50岁之后可以获得财富的几率很大。而2只手都呈现这种手指头纹路，那么50岁之后功成名就的几率几乎是100%。这部分人他们的思维意识有一个慢慢提升的过程，打一个形象的比喻，就是花期比较长。有些人年少得志，就是早早的开花结果，让人们看到他们的能力。而拇指和无名指有斗的人，则是需要时间慢慢的给他们增加阅历和经验，等待一定的时机，厚积薄发，最终在中年之后开始走向人生巅峰，财富运势也会随着年龄的增加水涨船高，属于能力和智慧都爆发较晚的一类人。4. 食指和中指并拢后，上半截空隙大，下半截无空隙。拥有这类手相的人，说明他们在早年间会吃特别多的苦头，日子很艰辛。相对于身边人而言，不管是事业还是财运都显得乱七八糟，而且在婚姻中也很难得到异性的青睐，会长期处于孤独寂寞的状态中。好在到了中年之后，50岁左右，生活中所有的一切都将发生巨大的转变，他们会迎来很多好运，而且贵人缘也在变得愈发旺盛，
可以得到高人的提点与助力。到最后，他们很有可能会成为叱咤商场的有钱人，或者是在官场上混得如鱼得水。这类人经历过很多磨难，所以心思缜密，而且更加懂得珍惜眼前拥有的一切。因此，即便过上富裕的好日子，他们依然能够严格要求自己，还会树立勤俭节约的念头，不会做出出格的事情。因此，这种旺盛的运势可以一直延续下去。5. 手掌宽厚粗糙。手指宽厚且粗糙，说明这类人拥有旺盛的大气运，不过很难在早期显露，必须要经历一番磨难和历练，才能够迎来属于自己的美好生活。早年期间，这类人日子过得很憋屈，不管做什么事情都会遇到重重的阻碍，而且六亲缘分浅薄，还总是会被父母和兄弟姐妹拖累。但是到了50岁之后，必然平步青云，一鸣惊人，属于典型的大器晚成的类型。一旦大运降临之后，他们的生活和工作都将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，尤其是在事业和财运方面，将得到自己想要的一切，生活中社会的地位也会急剧提升，还能够结交到很多上流社会的人士，人际关系将变得极为和谐融洽。而且这种旺盛的运势并不是昙花一现，而是能够从中年一直延续到晚年，令人羡慕。6. 事业线从下到上由浅变深，超过生命线显现出来。事业线从下到上由浅变深，甚至超过生命线显现出来，说明这类人早年的时候职场生涯并不顺利，他们很难拥有稳定的职业，会到处打零工，日子过得很辛苦。但这类人非常有天赋，而且在社会上摸爬滚打，积累了特别多的经验和知识，等到中年50岁之后，必然能够取得突出的好成绩。一生中一旦出现转机，那么接下来的人生都将一发不可收拾，绝对会一飞冲天。而且这类人本身就属于怀才不遇的类型，所以一旦得到机会，必然会表现得特别的努力，绝对不会颓废懒散。他们到最后不但可以拥有成功的事业，还能够赚得盆满钵满，日子顺风顺水，还可以收获幸福美满的家庭生活。7. 太阳线起自边长。如果太阳线起自边长的话，说明这类人拥有非常诚实善良的优良品格，而且遇到困难不会轻易低头，具有很强的上进心和拼搏心。年轻的时候，由于原本的家庭背景不是很好，很难得到良好的资源，不管做什么事情都要依靠自己的力量，所以难以取得耀眼的好成绩。但是到了50之时，必然能够一鸣惊人，甚至在所处行业能够处于佼佼者的领先地位，非常厉害。不过拥有这种手相的人，往往婚姻生活不够幸福，尤其是女性朋友肤缘浅薄，还有可能克死丈夫。8. 事业线起自智慧线。如果事业线起自智慧线，或者说太阳线起自智慧线，说明这类人特别聪明，基本上用不着等到晚年，到了50岁的时候，便能够在事业上斩获非常出色的好成绩。事业一旦成功，那么滚滚财源肯定也会随之而来。这类人上进心很强，心思缜密，善于规划，非常喜欢思考，而且他们踏实努力，能够一步一个脚印儿，朝着既定的目标和方向不断前行。不过需要注意的是，一旦功成名就之后，可能就会引来桃花劫，在感情方面务必要洁身自好，以免惹来麻烦。9. 事业线起自掌心。如果事业线起自掌心，或者说太阳线起自掌心的话，那么说明这类人少年运欠佳，但是到了中晚年绝对能够行大运。这类人有种随遇而安的豁达感，能够专注于眼下的每一件事情，而且他们心态很好，哪怕身处困境也不会怨天尤人。到了晚年之后，贵人运将会变得愈发的旺盛，能够在高人的提携和指点下得到自己想要的一切。不过即便生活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，这类人依然能够保持初心，继续以往的生活和工作模式，不会醉生梦死，更不会去做出出格的事情。10. 生命线上阻碍纹较多。
生命线上阻碍纹较多，年轻的时候抵抗力不佳，身体素质欠佳，需要注意身体健康方面的问题。但是从中年开始，健康运势就会变得越来越好，身体素质也会不断增强，感知分叉甲断掌，分析力强，而且双手灵活，多才多艺，智商很高。到了中年之后，能够在自身所处的领域斩获非常不错的好成绩，甚至还能够一夜成名。有断掌纹的同时，又有智慧线和感情线，且末端分叉，他们善于处事，适应力极强，对什么都感兴趣，知识面广泛，可以凭借着聪明才智获取丰富的钱财。手相研究，一线横贯左右，纹理看透情缘。手相又称万象之首，其大也，天地都在一掌之中；其小也，五脏六腑均历历在手。手相至今已经演化传承超过数千年历史了。中国有句老话说得好，命运掌握在自己手中。从手相学角度讲，这句话的确有它深刻的道理和依据。别看一个人的手掌仅区区方寸之地，但是富贵贫贱、智慧贤愚、夭寿吉凶、婚姻感情等等，尽在这一小小的手掌之中体现。看手相一般是从3大纹路、8大丘、5大线纹等重要特征来看，并且手掌形状和手指长短等其他因素也都会影响个人的发展。那么看手相是看哪只手呢？大家所知道的男左女右，其实应该说有一定的道理。不过为了能有更多的观察，看手相最好是2手都要看。从手上可解读的东西特别多，我们今天主要讲解的就是5大线纹中的感情线。感情线作为掌中最主要线纹之一，不仅表明人在爱情方面的运势，也透露了关于心脏和血管方面的宝贵线索。感情线又叫做天纹，也称作爱情线。好的感情线一般深明无干扰，弧度很好看。绝大多数的感情线起源都是位于手掌边缘小指下方，从此处穿过手掌上方，大部分的终点都落在食指底部附近，有的在中指附近就结束。一个人不管是感性还是理性，情感特质都会在感情线上体现出来。感情线的位置和形状透露了一个人内心的敏感程度，还有对爱情、婚姻以及其他感情的期望。而每个人所处环境不同，感情线自然会有所不同。一般感情线有以下几种类型。一、感情线终点在食指底部，那表示你在感情上有完美主义倾向，对你爱的人标准很高，期望也很高，挑选情人较为挑剔，但是一旦你认定了一个人，就会全心全意地去爱对方。2、感情线终点落在2指中间，感情线终点落在食指和中指中间的，这是很典型的终点位置。如果你刚好是这种情况，那么显示你天性温柔亲切，对另一半爱得很深沉，喜欢为所爱的人做事，常常用行动表达你对他的情感，甚至对身边的亲人朋友也是如此。3、感情线较短，感情线指延伸到中指的下方，这种情况显示你的性格是比较冷酷无情的，是个对亲密关系很缺乏责任感的人。你只想享受，不想被绑住，而且还不想就1对1的关系许下承诺。对你而言，短暂的恋情就已经足够了。4、感情线尾端分叉，感情线尾端分叉是属于比较幸运的一种，这表示你的情感与智慧2者兼具。末端如果是1分为2，则表示你这个人温暖、浪漫又不失冷静稳重。若末端3叉则更好，表示所有感情线的优点都包含在其中。你清晰的逻辑思考中带有感情，是个充满同情心的倾听者。5、感情线直穿过手掌，感情线直穿过手掌到达拇指侧，这种类型表示你是一个典型的工作狂，
总是把工作放在感情前面，会忽略自己的爱人和家人，长期以往感情是很容易出现问题的。6. 感情线中间有倒纹，感情线在无名指和小指之间出现倒纹，这表示你是个激情多变的人，即便年岁长成，但是你的性格仍跟小孩一样，对感情没有很认真，随意结交异性，感情太过复杂，甚至是会影响事业发展。以上只是举例一些不同的感情线类型，此外还有包括感情线的分支、细纹、长痣、色泽等等不同的形态，也都会对情感运势带来影响。很多人可能对手相都是持怀疑态度，但所谓相由心生，一个人的运气好，他的气色就好，手的色泽看起来比较健康，纹路比较清晰，直观上就是一个思路清楚而理性的人。如果一个人的手相纹路很复杂，直观上就是一个思绪较复杂的人，而且事实上也正是如此。由此可见，以相取人是很符合自然现象的，这也就是手相预测的基本原理。还有一点是需要注意的，手相上的线纹并不是一成不变的，它时刻都在发生变化，也在展示着你现阶段当下的运势发展。所以不能孤立地静止地看手相，如果能够将一段时期的手相进行比较，则更有价值。第2，这种手相万里挑一，男友掌权掌财，女友克夫克子，依了解断掌纹。大家都知道，人的手相是由3根主线：生命线、智慧线、婚姻线组成的。不过有一部分人是智慧线和婚姻线重叠形成一条线横在手掌中间，叫断掌纹，也就是别人都是3条线，你的手相是2条线，这是一个比较特别的纹线。一只手断掌纹是单手断掌纹，2只手断掌纹叫双手断掌纹。2断掌纹的人多吗？据估计，单手断掌纹有10%的概率，如果是双手断掌纹，应该在3%左右，概率不高。3断掌纹的优点，断掌纹的人因为婚姻线和智慧线重叠一起，具备智慧和感性的双重性情，一般比较睿智、聪明，判断力强，能力强，比较重感情，爱憎分明，做事果断，利于事业发展，对朋友亲情感爱感恨，大多是付出比较多不计回报型的性格，会得到亲朋好友的信任，贵人较多，有恒心和耐心，具备敢打硬仗的性格，所以往往能成就大事。如果手掌很厚很宣很软，那是更好。很多有名企业家、官员、业界名人具备这种手相的人较多。4断掌纹的缺点，断掌纹的人比较极端、固执、较劲，容易出错。如果2只手都有断掌纹，表示这个人过于刚正不阿，得理不让人，不达目的绝不罢手。但是记住，过刚易折，过刚易断，很多人因为这个容易惹上大的麻烦和灾难，比如引起官司、口舌、牢狱。假如手相干枯、露骨、无肉，再有断掌纹，非常容易遇见以上情况。假如你的手相是单手断掌纹，那么你可能会有偏执的性格，当你恨一个人的时间，会对人非常反感，甚至就不能看见这人，非常容易和人发生矛盾，一生官非较多。当你爱上一个人或者是一个事的时间，哪怕是自己错的，你也不好改变自己，甚至容易过激。5断掌纹的婚姻，断掌纹是个敢爱敢恨的性格，爱的时间他会全心投入，他会尽一切办法使爱人快乐、幸福，甚至一生一世。但要是不幸失去他的欢心，他便恨得相当强烈，非使对方感到极度难堪不可。刚愎自用、暴躁，也容易感到灰心。由于这种人的性情特别，所以跟这种人谈恋爱的时候一定要相当小心。这种人性格多疑，对人大多不信任，所以断掌纹的朋友婚姻观比较极端。男的还好点，因为他大多偏向于事业，如果是女的，
你就要选择好对象了，因为这样的女人大多是感情很重的人，对待感情较真，追求完美，激动的时间极端暴躁，很难自控，一旦失去感情信任，那是非常可怕的结果。6. 段掌文的事业。段掌文的男人性情中耿，工作能力很强，责任心极强，不管怎样困难的事情都由自己独个儿去处理，不喜欢别人来插手干预他的思维判断。如果因为自己个人的能力有限，非要把一些不大重要的工作交给别人去做，也老是牵肠挂肚，非亲自去干他一下。就凭这样对待工作的敬业精神，他做事成功率是非常高的。特别是男人，段掌文的男人在事业上一般比较有定律，对待歪门邪道、花花绿绿的感情比较排挤，在事业上的敬业度和忠诚度都是非常高的。事业成大事的人，段掌文居多。段掌文的女人也是事业型的人物，工作事业上绝对不输给男人。但段掌文的女性很容易就会把自己的爱情弄得一团糟，必须在感情上要多多反省自己。第3，女生有段掌文好不好？所谓的段掌，是手掌上的感情线与智慧线重叠为一而横过掌面，是行事风格相当有魄力的女人。而这合而为一的段掌线，其位置如果过高，近手指根部，则会流于感情冲动而缺乏理智；而如果位置低，则是理智重于感情，非常固执，很少会主动的认输和主动认错。1. 女生有段掌。在传统的手相学里认为，女性段掌会刑克丈夫，是因为这类的女性往往主见强，能力好，不喜欢被命运左右，所以具有反抗传统、叛逆的特质，因此在父系社会下被视为对丈夫权威性的挑战与不利，才认为女性段掌，感情婚姻会不顺，而且会产生克夫。2. 不过随着社会开放，男女平等，段掌女性的特质反而能适合社会，成为女强人、职业妇女。虽然个性比较强势，对婚姻较有意见，但可以用包容、沟通的方式降低与另一半的摩擦，克夫的情况就不那么明显。3. 在众多知名的一线女星，例如蔡依林、梁静茹、章子怡等等，都是有段掌的手相。故综上所述，女生有段掌也并不一定像自古以来的那样，段掌的女人主个性上会比较好强，用到对的地方，恰到好处，也一样可以取得很优越的成绩的。好了，风水好坏和你大有关系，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小酱汁命理讲堂。今天小酱汁主要给大家讲讲掌心握两元，有财又有权是啥意思？两元指的哪二元？古代的识人数很多都以俗语的形式表现出来，与民间的民俗文化相融合，成为了一种独特的俗语。其中就有掌心握两元，有财又有权的说法。那么这两元指的分别是什么呢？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说法呢？掌心握两元，有财又有权，这句俗语实际上指的是手掌上的纹路，如果呈现出两种圆形，预示着这个人不仅可能有不错的仕途，还可能会有不错的财路。首先，一圆如月运般的形状被称作宝运，象征着权力和仕途。这种纹路的出现预示着个人在职场上可能会取得不俗的成就，拥有一定的地位和影响力，可能会得到上司或权贵的青睐，事业顺利发展，有机会升迁，成为人群中的领导者或者权威人士。而另一圆则类似于铜钱，代表着财富与丰裕。这种圆形的出现预示着家庭富足，家中财产丰厚，经济状况稳健。不仅家庭生活富裕，而且财富会源源不断的积累，为子孙后代提供了物质上的保障和支持。因此，当掌心同时握有这两种圆形的纹路时，预示着这个人不仅在事业上会有所成就，也会在财富方面得到丰盈。这样的命格被认为是贵人相助，
给予了个人双重的福祉，是一种非常幸运的首相特征。手的重要性是毋庸置疑的。人类之所以能够创造出如今灿烂而辉煌的文明，正是因为解放了双手的力量。手作为人类赖以生存的肢体，是人们最常用的肢体之一。一个人的生活、职业等等，都能够在手上留下痕迹。民间有着一句谚语：男人手如棉，女子手如柴，意思是男人的手绵软柔和，女子的手则干硬如柴，都预示着良好的生活环境。这是因为男人手软如棉，预示着他不必从事苦力劳作。在古代社会，只有那些地位显赫的官员、读书人，或者是富裕的地主家庭的男子，才能够享受不干活也能过上优渥生活的待遇。而女子手硬如柴，则说明她是一个勤劳持家的好女子，能够勤俭持家，为家庭带来稳定和温馨。因此，老祖宗将手上的一些特质与人的富贵、未来相结合，这体现了古人对手相的重视和解读。手相不仅仅是一种生理特征，更是对一个人性格、命运、生活境遇的一种独特解读和预测。除此之外，还有哪些有才又有权的俗语呢？一、手有十字纹，一生不受穷。顾名思义，古人认为一个手掌中拥有十字纹的人，一生都将不会受穷挨饿，是富贵之人。很多人或许疑惑，十字纹跟一个人的穷富有什么联系？所谓的十字纹，就是指手掌中呈现出十字形状的纹路。古人认为，这种纹路通常位于天纹和地纹之间，即现代人们常说的智慧线和感情线的中央位置。在手相文化中，十字纹被认为是一种神秘的符号，具有预测未来的说法。无论十字纹出现在左手还是右手，古人都认为这是具有远见和才能的人的标志。这种纹路象征着智慧、才华和潜力，预示着这个人在事业和财富上会有所成就。他们可能具有出色的决策能力和领导才能，能够在职业生涯中取得成功，并享有财富和地位。因此，十字纹的出现被视为是一种好兆头，预示着个人将拥有富裕的生活和光明的前景。这也是为什么古人将拥有十字纹的人视为富贵之人的原因。古人之所以认为十字纹神秘，是因为十字纹最早是源于阴阳之说。他们认为在盘古开天辟地之时，阳为天，阴为地，万物乃阴阳之气所化，而人也是这万物中的一员。所以在古人的认知当中，十字纹是神秘的纹路，也是一个人事业成功的玄学说法。除此之外，他们还认为十字纹跟人的手型大小、所处位置也有联系，不同的手型和位置所代表的寓意也不尽相同。二、掌中田井纹，福旺财也兴。古人所说的田井纹，其实就是手纹中的一种，由田字纹和井字纹构成。在古代相术学中，将手纹归纳为三大类，分别是十字纹、星纹和岛纹。十字纹是由手掌中两条短纹路相交而成的，象征着智慧和才能；星纹则是由上天或三条以上的短纹路相交形成的，预示着特殊的天赋和命运；而岛纹则是出现在手掌的五大纹路之上，通常被认为是不祥之兆。而田井纹则由田字纹和井字纹组成，田字纹形状像田字，而井字纹则呈现出大大的井字形状。古人认为，如果一个人的掌心出现了田字纹和井字纹，那么这个人将拥有福气和财运。这种纹路预示着个人生活会非常优渥，不必为生计而发愁，可能会享受到财富和幸福。因此，田井纹被认为是一种吉祥的手相特征，象征着丰裕和幸福的生活。三、小指过三关，到老有吃穿。小指过三关，到老有吃穿这句俗语虽然也属于手相学的内容，但与手心的纹路解释不太一样。它与小拇指的长度有关。除了拇指之外，人的每根手指都有3个指节，也就是这句话所说的三关。
如果一个人的小拇指顶端能够超过无名指最末端的指节，那么就表明这个人在年老之后也能够有人赡养。这意味着即使不一定能够享有荣华富贵，但他的子女也会十分孝顺，会尽力照顾他的生活需求。在手相学中，小拇指代表着一个人的子女，而无名指则代表着自己。因此，如果小拇指的长度超过了无名指的末端指节，就预示着孩子们会有出息，将来会对父母孝顺，并且老年生活也会安定无忧，不必为吃穿发愁，享受到充实自在的生活。这个传统观念反映了人们对家庭孝顺和家庭幸福的向往，认为子女的成就和孝顺是保障父母晚年幸福的重要因素。因此，小指过三关的象征意义远不止于手相学，更是代表了人们对家庭幸福和子女孝顺的美好期待。4. 五指不露缝，一生不受穷。这句俗语告诉我们，如果手指之间没有缝隙，并且紧贴在一起，那么这个人将是富贵之命，一生不会遭受贫穷之苦。相反，如果一个人的5个手指并拢，但手指之间的间隙明显，那就意味着他可能是一个缺乏福气的人。这句俗语的起源可以追溯到中国古代，在古代社会中，富有的商人和高级官员经常过着富裕的生活，他们饮食丰富，往往体态丰满，因此手指间的缝隙会逐渐消失。另一方面，那些从事粗糙、疲劳或肮脏工作的人，由于手指经常伸直或受力，可能会导致手指关节的变形和加粗，进而导致手指间的缝隙变得明显。因此，俗语中的五指不露缝是寓意着富裕和幸福，而手指露缝则暗示着贫穷和不幸。5. 三角纹在手，负到99。每个人的手掌上确实有3条主要的纹路，分别是感情线、智慧线和生命线。这在手相学中是常见的观察对象。除了这3条明显的手纹外，手掌上还有许多其他小细纹，它们也承载着一定的象征意义。老人们所说的三角纹指的是手掌上形成的一个三角形状的纹路，由众多小细纹组成。这个三角形的形状与元宝相似，因此被认为是手掌天生握着金元宝的象征。元宝在中国文化中代表着财富和富贵，因此人们相信手掌上出现的三角纹越大，这个人就会越加富有。例如，手掌上的横纹和竖纹，以及交叉纹和环绕纹，都可能对一个人的性格和命运产生一定的影响。横纹通常被解读为生活中的阻碍和挑战，而竖纹则代表着个人的成就和发展，交叉纹可能意味着生活中的重要转折点，而环绕纹则可能象征着持续的运气和福祉。此外，手掌的皮肤质地和手指的形状也被认为是手相学中的重要指标。柔软而细腻的手掌通常被视为幸运之兆，而坚硬而粗糙的手则可能暗示着生活中的艰辛和挣扎。手指的形状也被认为与个人性格和命运有关。例如，长指头的人可能具有独立自主的性格，而短指头的人则可能更加实际和务实。总的来说，手相学是一门古老而神秘的学问，它试图通过观察手掌上的纹路和特征来揭示个人的性格和命运。尽管并非科学证明，但手相学仍然吸引着许多人的兴趣。他们希望通过这种方式了解自己的内心世界和未来发展的趋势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，记得给小酱汁点点关注和小铃铛，小酱汁会继续给大家分享更多有趣的命理内容，我们下期再见。